刚刚讲一下哦，还有我知道你恐吓的人哦，你现在在看我直播，因为你打电话给我的设计师嘛。26号下午5点多，馆长陈之汉在脸书开直播，一开头就说自己在台中开分馆，结果被黑道恐吓。你们喘气口找的人是要干嘛哦？是要干嘛哦？我也不知道。其实早在19号下午，馆长就带着工作人员来到台中崇德路上这间尊龙 KTV 来看场地，从大厅到顶楼通通看过一遍，之后就跟屋主签约，要在这边开健身房分馆。马上就遇到前屋主黑道恐吓，哦，叫我们给他时间，他要重新预约跟前屋主，那关我什么事啊？馆长在直播中说，他跟屋主已经签约完，都在准备装潢了，却被前租客打电话威胁。前屋主因为跟前租客跟屋主有纠纷，哦，因为他这个东西给台电窃电，窃电哦，所以到他缴不出电费。租金还会损失啦，我唔知道有他有他好好好好食食饭，唔知道有他好买菜。那总监也无损失，是要打地。馆长在脸书开直播后，台中市警方立刻做出回应，说已经传唤疑似恐吓的廖姓男子到案。谈话的内容有没有涉及恐吓？那这部分也是要由检察官来做认定。KTV 门口挂着斗大的招租广告，房东证实目前已经租出去了。馆长在警方介入处理后po文感谢，但健身房还没开就已经惹出风波，让馆长始料未及。如果今天，哦，你用这种方式，用黑道的方式可以赚钱。哦，那我也生意不要做了，真的，大家都是恐吓就好了。TVBS 新闻赖崇荣、许佑翔，台中采访报道。